欢迎收看正在直播的 TV Talk。进入2016年，有人说中国社会开始全面进入了二孩时代，但是同时有一个严峻的现实，就是儿科医生出现了比较严重的短缺。据说呢，这个短缺是高达20多万人。最近国家卫计委表示要采取各种办法，特别是要提高儿科医生的工资水平，来扭转这个局面。那么这个解决问题的思路是不是对症？为什么儿科医生会出现如此严重的短缺？我们今天呢就来讨论一下。在直播当中，您可以随时通过屏幕上提示的方式来参与互动，将有机会获得门窗幕墙五金专家金刚狼公司提供的奖品。我们下面呢先来了解一下国家卫计委这项新政策的详细内容。昨天，国家卫计委举行新闻发布会，国家卫计委科教司副司长金生国表示，希望医改主管部门通过进一步深化医改，来更加有效地增强儿科岗位的吸引力，吸引更多的优秀的高中毕业生来学医，吸引更多的医学毕业生来参加儿科住院医师规范化培训，同时也可以有效地减少在职在岗儿科医生的流失。建议在进一步加强财政支持的情况下，特别是对学科建设支持的情况下，通过部门协同调整理顺儿科医疗技术劳务价格，使儿科医疗保健服务的劳动价值能够得到合理补偿，同时建立符合儿科特点的人事薪酬制度，使儿科医生在为社会提供优质儿科医疗保健服务的同时获得合理的报酬。国家卫计委的这个政策呢，使我想起了我们经常说的一句俗话，就叫做重赏之下必有勇夫。那既然说很多儿科医生觉得这份工作是工作很累，风险又高，收入还低，那就干脆首先给你提高工资。我们今天请到的林主任就是儿科方面的专家了啊，做了很多年的儿科，你觉得国家卫计委的这个思路它对路不对路？我觉得国家卫计委这一次真正找到了药方，因为在此之前他曾经提到过一个儿科医师的准入的医师资格证可以加分，通过再增加考试来进入这个儿科医师的门槛，这是一个方案。那么这个方案出来并没有起到很好的效果，那么现在又出来新的方案来提高儿科医生的薪资，这一部分就看他的薪资能提高到多少。因为我们知道儿科医生有相当一部分是从原有的儿科医生离职去转行做了其他行业的，如果当这个薪资提高到足够的吸引力的时候，那么超过他去从事的那一份职业的时候，他可能回头转向自己原来的老本行，再重新做回儿科医生也不是不可能的。这样的话可以立刻缓解这个儿科医生人员缺乏的一个危机，就是曾经流失的很多的儿科大夫有可能再回流回来，只要是你工资给的足够有一定的吸引力啊。今天请到的这个雅俊呢有代表性，类似于这个娃他妈的这种角色啊。对，刚才儿科大夫说了，你觉得作为父母，你觉得这个卫计委的思路对不对？对，我觉得也对，因为不单单是作为孩子的父母亲这个身份哈，我觉得现在说难听点，大家的有首先这个职业，我说这个医生是一个职业，大家为了生活而谋这个职业，也就是说我这个工作是为了混饭吃。那当然不是说医生儿科这个医生这个给的工资还不够他吃饭，而是说你让他的收入至少能够在他的同行或者他的朋友圈里头，这不至于太比较体面。那他从事这个职业，我就觉得差不多了。我一生的追求外乎第一个是钱嘛，第二个我的人生价值。谋求一种所谓的自我实现的感觉。价值，对对对。我觉得刚才说了，第一个可能很多本来儿科医生一般是专业的，就是你大学你学的就是这个专业，再转出来，那么可能他在追求人生价值上，第一个就是我可能我在这个专业上可以再慢慢提高。第二个当然就是我钱赚的也差不多了，我的这个追求我可以在这个岗位上继续往前走，而不是说我今天看这个岗位，明天换那个岗位。如果我追问一句，你觉得如果是按照这个思路给这个儿科大夫开出更高的一个工资，你觉得高到什么程度比较合适？我觉得从按我的理解哈，他应当是现在比如说医生，因为他这儿科医生应该是跟其他科室对比的，就是、其他科室相比至少是高出的，我是最高或者高出1.5倍。因为刚才说的，但是我们要综合来看，这个儿科医生他所
所承受的工作量跟工作压力是可能比其他医生其他科室的医生要高得多，繁重，嗯，对，所以才会有这么多刚才林主任提到的原来是儿科医生，嗯，转行到别的，对，转到别的科室。我们今天还请到了这个心脏科专家啊，江博士。江博士觉得说提高这个工资算不算是一个找准了这个病症的一个思路？我跟各位的观点稍有差异，我把卫计委这几个讲话读了三遍，嗯，我没有读出任何东西来。这个，国家卫计委科技处的副处长说的这一番话只是一个建议，没有提出说要真正的提高薪酬，嗯，我们只是说思路，他是想这么想的，对不对？我们不能讲思路对不对，我想思路，明天我实现共产主义思路是不是对的，那么有没有现实可比性，钱从哪里来，就像林主任说的，提高到多少，提高到说其他医生的1.5倍，其他医生不干了。我们先把这个思路给确定了，说他的思路想法是对的，然后我们再想具体的办法，包括修法嘛。我觉得他思路都是不对的，嗯，他根本就是提高工资，这个思路对不对？提高工资我们要说量化，你提高到多少才说刚才他说了1.5倍，不可能，因为从国外来讲，儿科医生在其他医生里也是最低的。那么为什么它低？它必然有它的原因在里面。我们的儿科医生为什么低？是太低了，不要1.5倍，只要说到其他科医生的80%-90%，大家都能接受了。现在是这个都达不到，嗯，所以你去讲提高待遇，那么说给谁听呢？那你这么说的话，不是还在承认就是说提高工资实际上是一个比较正确的一个思路吗？就是提高工资到了一定程度，还会有很多医生是愿意去做这个儿科大夫的。对，不一定，因为现在当医生的人都没有了，不光儿科医生，医生的招生数目也在逐渐的下降。之前由于各种政策不到位，导致人才已经断档了。已经断档了，你再去说填那个最短那个短板，已经来不及了。对，刚才说到了这个儿科医生出现了严重的短缺，而且说呢这个是严重的，究竟严重到什么程度呢？我们继续来了解。根据2015年中国卫生和计划生育统计年鉴统计，全国平均每1000名儿童只有0.43位儿科医生，也就是说，每2300名儿童患者才配备1位儿科医生。而在美国，平均每1000名儿童拥有1.46位儿科医生，是我国的3倍多。如果以这一标准衡量，中国儿科医师的短缺数量至少达到了20万人。反观近年来，儿科医生的现状可以概括为压力大、风险高、收入低，儿科医师招不到、留不住、离职率高。因此，国家将采取更为有力的措施来加大儿科人才培养工作的力度。到2020年，力争使儿科医师达到14万人以上，每1000名儿童拥有的儿科医师数量达到0.6人以上。在这里归纳了为什么儿科医生出现了严重短缺，就是因为第一压力大，第二风险高，第三收入还低。雅静觉得这3点归纳的有没有道理？有道理，很有道理。虽然我不是专家，我不是说这个专科类的哈，就是这个两位在座的是专家，但是我觉得从这个家长的这种身份、嗯，或者说我们从一般患者，因为我们以前也会生过病，去医院看，我总觉得说，第一个医院的很多医院的儿科室的医生是肯定是最少的，少不能最少，至少是很少，跟他的比例来说。第二个就是医生呢，可能专业水平，比如说我在10个儿科医生里头，可能只有1位是真正的专家，其他可能就是一些刚从大学毕业进来的学生，这个这样子的医生，感觉总体水平不乐观，比较对，不是很乐观。我觉得这个现象就是可能跟我们多年的发展有关系。第二个就刚才说的，可能跟就是刚才总结这3个原因有很大的关系。嗯，所以我觉得现在卫计委出了这个政策，出了这个刚才说不一定是政策，可能是呼吁吧，嗯，建议也好，我觉得还是很多部门应该要重视，予以配合，予以配合，然后共同提到的这种，比方说压力大、风险高、收入低，对，林主任是不是你这方面体会就比较深刻了？因为儿科它本身天然的就是一个哑科，很多时候这个哑科什么意思？哑科的意思就是说孩子他不会说话，因为我们绝大多数他没法和医生沟通，甚至没法跟家长沟通，家长不知道他为什么哭闹，对，嗯，就是他没办法表示说我自己的痛苦在哪里，嗯，他也不好没有办法表示，那等于说儿科大夫诊断难度就比较大，对，然后他很多时候是需要经验在那起作用。嗯，另外一个就是说
儿童很多时候他不会很好的配合，比如说你要想抽血去查这个东西，很多家长一个舍不得，另外一个你要给他做一些检查，困难也要大的很多。对，同样做一个穿刺或者什么检查，大人可以忍耐一下，但小孩他没法配合，嗯，所以你需要动用更多的东西来花耗费更长的时间。这个等于说是难度和风险都比较高。对，关键是收入低到什么程度，你有什么具体的一些。这个我刚刚讲了说就是卫计委这个政策啊，应该来讲它的方向是对的，我们不能把这个作为一个就是说一个量来，因为每个地区的这个经济的水平都不一样，比如说像刚才江博士讲到的，国外的儿科医生收入确实是低，就跟同比的那个内科医生或者外科医生收入也是最低的，但是在美国它达到了19万美元，那当然他内科医生的收入达到25万美元，他当然是比上不足，但是比下对，可是他跟平均的这个收入他会高出3点几倍，嗯，那么在这样的状态下，那他会觉得说职业有一个荣誉感，还有一个就是说他会受到一个社会的认可，就是我和这些顶尖的难度很高的一些科室医生相比，我达不到那么高的收入，但是我的收入依然是很体面的。对吧，因为这个林主任刚提到一个问题，就是说他虽然收入来讲和其他专科差，但是他平均水平高很多。对啊，他完全过一个体面的生活，所以我们不光是说因为儿科医生待遇差大家不愿意当医生，最大的问题前面压力大，他得不到尊重，就像这位家长以家长身份说了，都觉得去医院找一定要找个专家看，其实一个合格的医生完全可以解决大部分问题，那么所有的家长就叫专家去看，那么给医生的压力不信任感和各种情况，这些都是压力。但是刚才不是这个林主任也说了吗，为了前些年为了吸引一些医生去做这个儿科医生，降低了门槛，这客观上可能是很多医术并不怎么样的人可能去做，但这项没有实行。我们来关注一下场外互动的情况。一位美人鱼说，儿科医生啊，荒不是钱少导致的，而是医患矛盾的冲突，钱解决不了问题。他认为这个不是钱的问题，是医患矛盾比较尖锐。不光是钱的问题啊，月上枝头说，稀缺就是资源，人才就是资源，市场需要儿科医生就该给高薪，就是完全应该按照这个所谓稀缺就应该是高薪的这么一个原则来配置这样一些医生资源。还一位说，患者看病贵，医生待遇低，钱都到哪里去了，就是看不清楚啊，越看越糊涂。还一位说，钱多点当然好，工作啊，工作嘛无非就是待遇加上成就感，有这些就好办。就提到了一个，实际上大家做医生不管是什么科室，更希望说我有一种职业的成就感，有一种起码的一种比较得体的体面的收入，或者是比较好的社会形象，这个可能是很重要。那么大家在收看节目的时候，欢迎参加互动，您将有机会获得门窗幕墙五金专家金刚狼公司提供的一份奖品。那刚才提到了啊，就是现在呢有很多这个医院我们不用讳言，还是在以药养医。那如果说是没有根本破解这个以药养医的话，江博士你觉得单纯提高这个儿科医生的待遇，这个能够解决问题吗？以药养医是国家为了医药改革实行的一项政策，在厦门已经在2年前就完全解决了这个问题，不存在，而且现在泉州很多地方已经推行了，就取消一个人药全部取消了药品加成，就把原来是15%的加成作为医生医院的劳务收入，现在这项取消了，那么代之以哪来呢？这财政拨款去解决，那么还有一部分靠医院的创收，那么医院创收当然是一些比如说技术工作收入高的给医院创收多，那么儿科就面临这个问题，他做的虽然很多工作，但他的产生的价值很低，当然从一个医院的管理者来讲，他的科室的在医院创造收入低，给他们的待遇工资待遇就会低，那么你是反过来，他要没有儿科医生，你要提高待遇，钱从哪里来？当然就要政府投入，如果政府不切切实实把公立医院作为民生的一个项目去投入的话，你强调的这些问题还是解决不了，政府要加强加大投入。投入对。刚才林主任也提到，就是要提高儿科医生的诊金，觉得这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解决问题的思路办法。我觉得是这样，就是目前来讲，就是儿科很多
儿童医院或者是综合性的儿科里面人满为患。嗯，那么这个时候是因为基层的那个医院里面它很多是没有儿科医生的，或者是基层的一些全科医生他不具备看儿科的能力。嗯，那么所有的患儿都涌向大的医院来处理。那么这个情况下的话，嗯，儿科的有儿科的医院那些儿科医生的压力就非常大。嗯，那么要改善这方面的问题的话，一个就是说你要让人能够回来，你提高这个待遇的话，就有一部分辞职的人会回来。那怎么提高这一块的待遇呢？你可以通过医保来解决，比如说我提高他诊金，假设说我挂一个号50块钱，其中40块钱是由医保来出的，那么这样的话患者并没有增加负担。嗯，那么从医保划拨一部分来给这个儿科的这诊金。对，那么这样的话，这个刚才江博士讲的这个说，刚江博士讲的这个医院的这个财政的收入这一块，就可以通过这一块，他医院也得到一部分收入。那么在医院在核算给这个儿科的奖金的时候，他自然也会相应的提高了。嗯，所以说我们一方面希望说这个卫计委要做一些态度的一个表态，同时可能更希望相关政策要配套，对，包括过去的一些做法恐怕要进行一些必要的调整，才能够把一些好的想法真正落到实处啊。对对，稍微休息一下， TV透马上回来。儿科医生短缺现状堪忧，卫计委出台一揽子扶持措施，提高薪资待遇能不能立竿见影，恢复本科招生会不会提振元气，医患关系需要怎样的梳理，TV透欢迎亮剑。提高薪酬能缓解儿科医师的短缺吗？好，欢迎回到正在直播的 TV透。那么大家在直播过程当中可以随时通过我们屏幕上提示的方式来参与节目的互动，您将有机会获得门窗幕墙五金专家金刚狼公司提供的一份奖品。我们今天说到卫计委呢，就儿科医生出现的比较严重的短缺提出了一个解决思路。第一，就是要提高儿科医生的工资水平。另外呢，也做了一个表态，就是从今年开始，一些医学院校的儿科学要重新要开始本科招生了。我们来了解一下。国家卫计委官网日前发布了科技教育司2016年工作要点，提出将协调教育部恢复儿科学专业本科招生，督促共建院校率先举办儿科学本科专业，支持有条件的高校加强儿科学人才培养，扩大本科招生规模。这也是有关部门首次明确对恢复儿科专业的呼声进行表态。这意味着从1999年起停止招生的儿科学将有望时隔17年之后恢复本科招生。“十三五”期间，高校儿科专业的招生规模将从每年的4000人提高到5000人。简单说就是卫计委呢计划放出两个大招，第一大招就是给钱啊，增加工资涨工资，第二大招呢就是恢复儿科学的本科招生，开始后备的队伍建设，这个怎么样？哎，我只能说叹一口气，一个专业停招了17年，现在想起来恢复招生，第一个当时为什么要停招呢？嗯，第二个现在恢复招生那么容易吗？而且卫生部，这是卫计委提了个方案，还是协调教育部，因为卫计委没有一所院校了，原来还有13所卫计委直属的院校。现在如果这么搞还需要教育部检查，还教育部，教育部又不能命令所有的中学叫他自愿报儿科，现在报医学院校的人都少了，所以现在来讲真的我觉得是为时已晚。所以说首先说要涨工资嘛，17年前最后一批医生现在都已经是很老的了，那些老师都退休掉了。江博士，我们不妨乐观一点啊，假设卫计委表示说以后我们这个医院的儿科医生的这个月工资平均达到6到8万，我回答两个字，我不信。我们先说这个，别骗我啊。你说如果是6到8万的话，你说还不愁孩子们不去考儿科？他要那么说更加不去考了，因为他是骗我的。我觉得卫计委这个政策就是应该是刚才说前面一个给钱的，就提高工资的，是为了想缓解目前比如说3到5年的这个儿科医生的一个资源的紧缺，救急。对，然后我们这个所谓的扩招或者说增加这么学科，它可能是它对个10年15年的计划。这个是有等于说它是有一个整个线可以接上去的，当然这个中间可能会有几年
或者我们现在这几年是一个适应期，可能青黄不接要持续几年。对对，会有，但是这个状态我们说只能慢慢去改善。你任何一项政策出来，它不可能一出来我马上市场就就活跃起来了。所以我们要劝告一下家长，你孩子得病千万别着急，这几年每一生有很多问题，比方说中国足球难不难？我们还说中国足球要中娃娃。中国足球可以不要，儿科医生不能不要。我觉得吧，这个来说应该是一个一揽子的计划，因为大家前面提到了一个是压力大、风险大，还有一个收入低。那么这个东西呢，导致了这个十七年以来，这个儿科的人数越来越少。对。那么我们现在重新再提到这个儿科招生的话，这个是一个远景。为什么？因为我们知道卫计委的那个政策来讲，一个医师要完成本科教育，然后再完成住院医生规划培训，以后还再完成专科的培训，一般是11年才能出才。嗯。那么这样11年以后能独立行医的话，那是11年以后的事情。可是。这个东西它不能说它不对，因为它的方向是对，它要为后面。现在最能够解决的方法就是把那些已经辞职的，原来是做儿科医生做得挺好的，因为待遇低而离开了转行的人，通过好的待遇把它重新吸引回到儿科的这个行业来，这个我相信。效率还都更高。对，所以说还是那句老话，就是前途是一定是光明的，道路一定是曲折的。但是千万别开倒车。我觉得这个政策啊，就是说，因为我刚才前面提到，如果工资薪酬提高了，还有刚才我们两位专家都提到过了，我们对这个医生的一个是职业认可度，我们大家医患纠纷也减少了，他的整个社会地位提高了，我相信这种工作。不可能没有人去向往，也不可能没有人去报。我们要相信，我们要相信相关部门的愿景。我还得给卫计委出一个大招，就说，既然儿科医生差到这种程度，那以后儿科的医疗纠纷一律派医生队。这个是搞一个法律特性啊。我们来关注一下目前场外的互动情况。一位朋友说，2015年取消以药养医，有关部门要从经济上补贴儿科医生。就是首先政策上要倾斜，一位说提多少薪合适呢？就是给多少钱呢？提多少薪才能够缓解医患关系呢？提多少薪才能够缓解儿科医生的短缺呢？不知道，三个字，觉得不知道。还一位说提高薪酬是必须的，但是必须提高给那些医术高超、医德良好的好医生。另外一位，按照这个逻辑，提高交警待遇，交通就不拥堵了；提高教师待遇，教师水平就提高了。看来真的是有钱能使鬼推磨，有点抬杠的意思啊。对，大家在收看节目的时候，继续来通过这个方式来参与节目的互动，您将有机会获得由门窗幕墙五金专家金刚狼公司提供的一份奖品。刚才我们说了很多啊，两个大招，一个就是提高工资，另外一个呢就开始本科恢复招生。刚才林主任也说了，本科招生好像这个周期太长，等这批学生出来以后成为能够执业的儿科医生，至少10年以后了。这个我们很多人就想说，哎，为什么不能够，比方说吸引民间资本呢？什么有的时候好像是民间资本能够非常快的发挥效果，这个为什么不可以？民营资本从道理来讲，他如果是自己来开的资本家，他一定是带着利润牟利来的。那么本身这个儿科为什么会萎缩掉，就是还是钱的问题，国家都薄，国家的利都这么薄了，那么你相信民营医院他会开儿科吗？他一定不会开儿科。就是那句老话，就是但凡是没有什么利润的地方，应该国家去好好做，有利润的地方放开给民间。但是现在恰恰相反，没有利润的地方国家不做，希望小学这儿科都不去做，你老想叫个民营资本去做。这个家长你觉得怎么样？我觉得不，这种就是，所以说我们现在国家的很多政策在改革嘛，在变动，就是因为现在市场上看到积极的一些动态。对，我还是觉得很多，因为现在比如说我们开玩笑说，我们之前大家热议的是二孩政策的问题，前5年或甚至前3年，很多朋友都是不可能的，绝对不可能放开的。我们计划生育政策实施了多少年呀？你怎么可能说放开就放开呢？但是现在就是放开了。那当然，这个放开是因为它有很多它的背景，因为现在可能人口确实在急剧下降啊。当然还有刚才开玩笑说的这么说，是因为现在的这个房产的政策等等哈，现在市场我们需要这么多人口去来消化这些房产，就是房地产的这些商品房。那么现在我们说到这个儿科的问题，我觉得除了刚才提到的薪酬跟我们这个职业的，就是他的这个地位的提高，还有我觉得可以倡议的，就是说现在我们刚才两位专家给我提供了一些思路，他说在国外
很多医生，很多家庭他有配备家庭医生，就 family doctor。对。然后这个家庭医生呢，他可能平常的这种护理知识灌输的更多一些，家长你对这方面也会更重视一些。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渠道也给大家培养，让大家去医院就没病就不要去找小病。